属鸡的朋友在2023年的整体运势啊，来看一下。首先就是冲太岁啊，因为今年是兔年嘛，卯酉相冲，这一听感觉冲就不好，也就是所谓的直接面对面嘛。啊，有的可能是背后啊怎么说啊，闲言碎语，那这个冲太岁的话，就是把这个事情公开化，放到台面上来讲了，那这种的结果无非就是他胜啊，或者说你胜啊，就是必然有一方要失败的一种结果了啊，并不存在说是要和解怎么样啊。那么这个本质冲就是动，动就在发生改变啊，你如何避免呢？那就要发生改变才行啊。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比如说你的说话方式啊、态度啊，都要有所转折转变，不能说和之前一模一样啊。我以前怎么样的就是怎么样，表里如一啊，这话没错。但有的时候为人处事，他就是要在今年可能就要发生一点。改变也才行啊，而不能说，一成不变啊，保持原来的这个状况啊，这就不行啊。这是对人事上来讲，如果说你是做生意的啊，你的可能之前的营销策略啊，就需要发生一些变化，而不能说都一成不变的啊。有的这种手机好了啊，比如这款产品啊，之前可能是很时尚、很流行，那今年的可能这个。这种款式就变了，就要发生变动啊，这就叫做改变，不能够和主流发生逆转，就要没办法啊，不能改变别人，那只能改变自己吧。所以这个冲的话，换个角度来讲，其实也挺好啊，就趁此机会的话，进行一些变革啊，改变自己哈，改变自己的产品，改变自己的策略等等。如果说改变得当，那反而就能够避开一些不必要的麻烦啊。能够获取，别人的支持，这叫冲太岁啊。表面啊，好像看起来都不是很好啊，因为所有的人，毫无例外嘛，都不想要说，哎呀，改变自己啊，认为顺其自然挺好的啊，或者说我本来就是这样的，没必要改变啊，这话没错，哎，没办法啊，人与人之间呢，社会之间呢，也是需要有一些调整的，而不是说一成不变啊，这么一个象，那还有一个呢，叫做宅煞啊，这个一听好像也不好啊。宅煞的话就是啊，这很好理解啊，就是突发的一些状况嘛，灾伤啊，很容易出现一些，比如说病灾啦，哈，伤灾了等等，那怎么办呢？还是那句啊，身体的话呢，提前做一个检查，而不能说是等到发现了已经是晚期了，那这个，这。肯定是为时已晚啊！就及时的发现，及时止损啊，这对这种身体啊。那至于说这个灾煞，那还有一些可以理解为就是和冲太岁一样啊，就要发生一些，比如之前是这个每天都是，比如说前几年每天要到这个凌晨才睡觉，那么今年可能就需要调整一下，灾嘛，那没办法啊，不能够。一成不变嘛，再就是突发性的状况了，啊，尤其是它往往是针对的是身体啊，那可能自己的饮食习惯啦，啊，或者作息习惯啦，都需要有一些调整，而不能说一成不变。灾是可以理解为是一种结果，那如何避免，就要和这个太岁一样自身要有一些调整才行，哈，如果是做生意或者说工作当中呢，也是如此啊，天天加班没必要。加班太累了啊，有的时候是业绩没有出来，身体倒垮了。这个好像都不怎么样啊。还有一个叫做大耗啊，大耗是什么呢？就是破损嘛，或者说是这个怎么说呢？它是破产吗？也算啊，就是那种对自身啊消耗很大啊，但是呢又不得不去为此而付出啊。最常见的买了个房子。这房子呢不能按时交付，啊延期，甚至是这个烂尾了，这个房贷呢还需要还，房子嘛又没住到，你看这个的话好就很郁闷了，这就属于大耗了，比如车子哈，没有买保险，结果泡了水了，那这个就惨了啊，没得赔，啊这个车子买了可能还有车贷，还要继续还贷，类似这叫做大耗。同样的，就不要去做一些这个投资的，尽量的不去做嘛，啊，大规模的啊，这么一种项就不要去了啊，至少没有准备好就不要去轻易的去
冒险啊，哎，好像属鸡的朋友在这一年，都不算好啊。但是刚才说了，冲太岁也好啊，宅煞也好，就需要有一定的调整啊。换个角度来想想，这也是一次机会啊，可以趁此机会提升自己啊。如果一成不变，那迟早也会出事情啊。这么一种象，好吧，这就是23年啊，属鸡的朋友啊，可能会有一些这样的事情吧。